爷俩好菜，今天做翡翠鱼条。首先呢，把香芹切成均匀的粒状。现在呢，我们来把草鱼肉先给它刮成鱼蓉，把刮好的鱼蓉和飞镖肉放入料理机，放入葱姜水。 开始搅拌，现在呢，开始给鱼蓉调味儿，盐、米酒、鸡蛋清，顺时针搅拌上劲儿，放入水淀粉，搅拌均匀。现在我做翡翠鱼球的。 生坯，锅里油温呢升至三成热，垫个漏勺，下入鱼球，下去之后呢，慢慢的升温，最高呢不要超过四成热，不要把芹菜炸变色，要在温油当中呢把鱼球浸熟，这样呢持续在锅中呢炸至四分钟左右。 这个鱼球呢就可以成熟了，它的味道就是咸咸味儿，保持鱼和芹菜的原汁原味儿。持续呢炸了四分钟，这时候呢咱们鱼球呢已经炸熟了，咱给它捞出来，翠绿翠绿的，沥干油之后呢咱们稍稍吸吸油就可以摆盘了。 大家心目中的下饭菜应该是什么样子呢？咱们看一下这个菜啊，青椒炒肉丝，盖饭。哇，这个饭真是太好吃了。洗好的芹菜呢，咱也切成段儿，粗的地方呢，咱中间呢给它劈一下。青椒呢，给它切成条儿，小米辣给它切成圈儿。徒手拍蒜，油烧热下入五花肉丝来煸炒。 肉丝变色，下入拍蒜，肉丝炒至表面微黄，下入葱丝、姜丝、小米辣，烹入料酒，给肉丝去腥。料酒挥发以后呢，放入芹菜、青椒。锅边烹入生抽，开始调味儿，放入盐，再来一点老抽，最后用香醋烹点锅边醋，醋味挥发完之后呢，醋香留在菜中。 这个时候呢，就可以关火了。咱们看一下啊，什么是真正的下饭菜？砂锅里的饭，咱把刚才炒好的菜直接放在里面。盖饭也称盖浇饭，它是由一菜一饭来组成的，品种很多，但是这么多的品种都有一个共同的特点，就是当中的一菜。 这个菜呢，一般都是炒和烧制，多汁的，便于浇饭来食用。那盛一碗替大家尝一尝啊！哇，这个饭真是太好吃了。关注我们，明天见。